来看一下啊，陈先生，你的 F16啊，非常的漂亮。来接一下电，电池接了，就放着，打开遥控器，等它哔一声 ，OK， 哔完了，对频，把油门解锁。就是一定要做这个动作不然你这边乱动的时候可能会改变你会不能飞的。来看一下升动、降动、复域 ，OK， 来油门，看一下油门，OK， 好，再看一下自稳，换自稳OK， 你一定要开在自稳，让它去飞，很好飞，OK， 好，谢谢你，陈先生，他的，来顺便讲解一下，它的电池，看一下充电测试